很高兴能够邀请到麦克洛克博士来我们说故事。洛克博士，会不会太大声？麦克博士是世界知名的故事专家，他还连续三年获得全美说故事大赛的冠军，而且他拥有丰富的教育经验。 他当过12年的校长，还有教务长的工作，他还做过21年的小学和中学老师，所以他在教育界服务了多少年？21加12，33年，他拥有非常丰富的教育经验，而且他还荣获了伊利诺州的优良教育嘉奖，而且呢？ 他一生都在说故事，他说故事给孩子听，他说故事给家长听，他还教老师如何说故事。你们大家猜猜看，洛克博士说过多少场的故事？来猜猜看，猜对的话我们就请后面的先生送奖品哈。来多少场？3000。3000，对，他说过超过3000场的故事哈。 他超过3000场，所以后面的先生您拿捏了哈。不过我觉得已经接近了，对不对？哈，对，他说过超过3000场的故事，而且呢，他还创作童书，制作 DVD， 他创作的童书 DVD 还有 CD 也得到许多的奖品。不过我想现在大家一定迫不及待的想听我们的洛克博士说故事，对不对？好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洛克博士。 Hello.